近日，文化和旅游部、交通运输部等部门共同遴选了第一批交通运输与旅游融合发展十佳案例及典型案例，深圳湾区海上游项目成功入选，这也是广东省唯一入选的案例。湾区海上游项目是招商局集团与深圳市政府共同打造的高端海上文旅项目，现运营的五条特色航线包括港珠澳大桥、深圳湾、前海湾、探访深中通道、环桂山岛。湾区海上游项目发端于6年前，2017年9月，海上看深圳项目即深圳首个海上游船旅游项目正式开始运营。2019年9月，航线延伸至深圳湾大桥东侧。2020年8月，中国首艘综合性高端湾区游轮大湾区一号从蛇口游轮母港起航，营运深圳湾、港珠澳大桥和前海湾三条海上旅游航线。海上看深圳项目正式升级为海上看湾区。2022年6月，随着大湾区二号的加入，海上看湾区再次升级成为湾区海上游。目前该项目月度营收突破1100万元，月度客流突破5万人次。湾区游轮作为中国首艘综合性高端湾区微游轮，自项目启动以来已逐渐成为中国海上观光项目标杆，广东省海上文旅特色品牌，深圳滨海高品质文旅新名片。现在连线中国深圳综合开发研究院企业与市场研究中心主任赵胜慧。赵主任，湾区海上游获评全国第一批交旅融合典型案例，什么是交旅融合？深圳打造这样的航线有何必要性和发展前景呢？交旅融合是指交通运输服务与旅游服务相结合形成的一种新型的产业模式，它不仅包括传统意义上的旅游交通，还包括新兴的出行方式，比如我们熟知的共享单车、共享汽车等等。那交旅融合通过整合各种出行的方式和旅游资源，实现了资源的一个共享、信息的共享和市场的共享，进而提高了资源的利用率和效益。就如湾区的海上游，就是充分利用这片海域的一个资源。目前最具代表的航线深圳湾航线呢，就可以一览深圳最美的夜景，远眺的整个建筑群，感受城市的繁华。前海湾航线呢，就可以在海上感受我们的宝安中心区和前海城市群的美丽夜景。游客还可以欣赏大厂湾码头、猫湾自卫港、大厂岛等海上工业景观，相当于说是以更独特的一个视角来看宝安海陆空也视为交通繁忙运输的一个景象。2022年10月，交通运输部公布了国内水陆旅游客运精品航线试点单位，提出打造50条水陆精品航线，其中深圳要打造一条深圳、厦门、温州、舟山、上海、沿海观光游精品航线。根据试点要求，深圳这一精品航线要打造5星级游轮，填补我国高端游轮运营的空白。以往游轮旅游市场一直以出境游为主，而近海游轮旅游市场的发展相对滞后，线路和服务都没能跟上需求端的步伐。全国50条水陆精品航线、沿海类试点航线虽然较少，但区域跨度一般较大，且各航线均整合了优质的旅游资源，打造旅游消费的新热点。随着全球旅游业的不断发展，游轮产业也在不断壮大。游轮旅游作为一种新型的旅游方式，已经成为旅游业中不可忽视的一部分。目前世界上三大游轮公司为嘉年华游轮、皇家加勒比游轮和以亚太地区为主力市场的丽星游轮，其中地中海航线、加勒比航线、阿拉斯加航线、夏威夷航线等10条航线广受世界游客好评。游轮游艇产业对于深圳推动海上休闲旅游投资发展、打造全球海洋中心城市具有重要意义。早在2009年，深圳就印发了关于加快游轮游艇产业发展的若干政策措施。目前，深圳游轮产业在全国处于第二梯队，游艇保有量和活动频率在国内排名靠前。继续连线嘉宾赵胜慧。赵主任，对标国际，您认为当前深圳的游轮游艇等产业发展还有哪些不足？如何实现更高质量发展呢？深圳的游轮产业是在不断地丰富它自身的产品线的，但仍然存在线路不丰富的一个问题，它的出航的次数也相对比较少，主要在于近海这一块还有很多挖掘的空间。
深圳的游艇旅游产业近几年是发展非常迅速的。2022年底的时候，全市登记注册游艇公司就有124家了，在建及已建成码头有39个，泊位1500个了。但也存在一些问题，比如说是缺乏整体的规划，私人的游艇会比较多，公共的码头就是比较少，游艇的会所俱乐部还没有建立一个健全的管理机制或者管理的机构，队伍的素质也是良莠不齐的。所以不管是游轮还是游艇深圳还是处于一个起步的阶段需要持续的探索，需要做系列的一个顶层的设计。那您认为邮轮旅游将如何进一步助力深圳建设国际海洋中心城市呢？据我了解了，招商邮轮码头的国际国内航线都在不断的丰富当中，国际邮轮协会它也预测了未来的全球搭乘邮轮出游的游客数量还将进一步增加，预计2024年这一数字会到达了3600万人次。这说明呢，招商邮轮码头呢，它其实未来还有很大的一个发展空间。邮轮旅游它是属于海洋旅游的范畴，是国际海洋中心城市的重要组成部分，不仅可以为常有游客提供丰富多样的海洋旅游产品，还为沿海的相关产业提供众多的一个就业机会。那包括了船舶的建造与维护、邮轮公司管理、邮轮上的服务工作、岸上的旅行社及游客接待等等。所以邮轮旅游的发展对海洋产业的发展具有巨大的促进作用。